朋友们，这天阴黢黑呀，天气预报说有大雨，刚才一顿狂风暴雨，这功夫好像是下的小点了，那也出不去了，在家整点吧，划拉划拉冰柜。下肉大虾，葱姜蒜，糖色，放入黄酒，海鲜酱油，来少许盐，盖盖炖上。来，把小鱼儿放里，大火蒸10分钟。哎，开锅，撒点小葱花，油焖大虾。哎，先放点盐，下入土豆丝儿。加入尖辣椒、葱花，来点13香，海鲜酱油，来点9豆醋，酸辣土豆丝儿。哇，来呲个油，蒸鱼豉油。哎，这掰2根哈尔滨红肠。哎呦我，今儿菜太硬了！哈尔滨红肠、清蒸小净鱼、酸辣土豆丝儿、油焖大虾，高低整点皮夹白，开灶。来，先来一口皮的，先整口土豆丝儿吧。来，下雨天在家划拉冰箱整4个菜，行了。哎呀，爽！今儿这大虾指定得有朋友问，这咋这色儿呢？这大虾就是这样的，这青岛大虾。嘎嘎好吃，特别鲜亮，后背上带黄的。哇，来，这搞一口。哎呀，土豆丝儿不错。尝尝鱼儿吧。哎呀，这鱼还得清蒸啊，这鱼还是清蒸好吃，鲜亮。哎，这菜都是过年买的，赶紧吃吧，不吃就到来年了都。今年都快过去一半了，来，再整一口。哎呀，来块哈尔滨红肠啊！好久没吃了。
这玩意儿下酒一绝，老味道。时间不长不吃就香啊。我们这块有一家做香肠的，手工做的。你拿那个肉，他就给你加工，加工费论斤，7块钱1斤。哎呦，做出来吧，跟它味儿差不多。口感就是发软，口感没啥好，但味儿差不太多。它为啥口感发软呢？比方说你拿10斤肉，做出来13斤香肠，它不多收3斤的钱吗？加工费吗？来吧，整条造吧。哎呀，爽！喝点白的。这个酒是啥呢？是凤香型。凤香型有特点的。哎呀，来整一口。哎呀，这凤香型还特殊，跟那个绿博的不一样。那绿博的有股抗冻灰味儿，它没有。有不少朋友不爱喝凤香，我曾经喝过一段，后来改喝清香了。我头回喝的凤香呢，喝的就是绿博的，是哪年生产的呢？是1990几年，在我老姑父家，别人给我老姑父拿的。那个酒已经到这儿了，顶上这块都没了，酒都黄了，都已经有点拉黏了，就是黏糊了，挂杯度嘎嘎好。我老姑父说：“你尝尝这个。”喝那时候喝就已经变淡了，味儿都老淡了，喝挺好，反正气氛好啊。那时候老姑父家在农村，养2头大黑猪，杀年猪去的，亲戚、屯邻、单位同事，那安排多少桌，我吃的老嗨了。回来之后我说我也整这个，结果买了1箱，越喝越喝不进去。哎呀妈！来，朋友们，感谢大伙支持，一会儿还得来2杯，明天见啊，拜拜了。